台中大家鼎南宫妈祖廖敬的活动，明仔在 AM 就要来起噶。啊，这鼎南宫今日开记者会，董事长严正表示，呼吁信众赶紧注射第三剂疫苗。啊，不过有哪讲无强制力，唔忙这中央一旦互因进一步指引。伫咧庙顶头前排队，摕小黄卡来换三 OK 卡。台中大家鼎南宫妈祖就要伫咧八号暗时十一点起噶，展开九天八暝。经过四县市的绕境活动，面对疫情的升温，绕境期间防疫会使做好无？有的人是甲家己交好心灵，有的人是感觉真烦恼。免烦恼，干嘛做出门免烦恼？第几摆干嘛做都会出门？三十外摆。疫情这么严重，然后我们真的很诚心去，啊，难免你会怕说人多吼，这样子会有感染的风险。防疫做好就不会了啊。对，口罩要戴好啊，自我保护。六号全台本土确诊281例，搁再创单日的新高。起价前一天，台家鼎南宫董事长严清标召开记者会，强调庙方已经配合中央疫情流行中心的防疫规定，要求全体里干事工作人员随行的采访媒体，拢必须要注三剂疫苗。但是对于广大的信众，严清标坦白讲，只会当苦劝，完全无强制力。呼吁中央应该要给大家更加进一步的指引。防疫指挥中心这是内行的，到目前为止，庙方虽然以最严密的标准自我要求，但希望讲疫情指挥中心能在办理这个绕境上做出明确的这个指导与协助。鼎南宫表示，今年的绕境全部拢规定爱挂嘴安，袂使扔桥卡做阵食饭。原本准备20000张的三 OK 卡已经和民众兑换了了，目前搁再加印20000张。七号庙前的兑换柜台服务会延到暗时8点，八号是为早起的9点，会一直持续到9号半暝1点。记者台中报道。